今天这台 Focus ST Line 1.5的，它的后碟盘啊也非常精彩。这个在1.5比较常遇到，我们上次是遇到 ST 的，我们来看一下1.5的。你看它这个生锈的状况真的是史无前例。我想说我已经拍过了，但是我没有看到可以锈的这么夸张的，所以再拍上来给大家看一下。我建议啊，大家如果交新车，或是说后续想要换刹车皮，可以考虑我们家这个蓝皮。那它这个碟盘啊，基本上已经没救了，所以客人啊，他选择升级这个350的加大盘。我们这是双片式的，这是铸铁的，这是铝合金的。它除了外形很帅之外，它的重量也很轻。那如果说你也是开 Focus 1.5、酷咖2.0、1.5，或是 Focus ST 这块碟盘啊，你都可以用。那一样有需要找我，我是阮叉叉翔，拜拜。